好，转世界，我是郑鸿仪。嘿，和你做伙来开讲。大家好，大家好，大家阿曼，我是郑鸿仪，欢迎收听今天的波多转世界。我们今天非常难得邀请到我们这个行政院卫生福利部的部长，也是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陈部长来接受我们的访问。部长你好。鸿仪你好，大家观众好。好，我想这个一年多来那么陈部长很辛苦，我扛的压力很大，责任也很重。那不过我们这个赶快谈入正题，先请告部长这个台商啊被登来贵尼这个代志、那要求说要有包机，这个代志也做的。到目前好像没有这样的一个规划啦，目前没有这样的规划，在我所知道的范围内，哇，那所以印度这不多的这个飞机就对了。讲起来嘛是够四个航点嘛，在中国够四航点，那现在会比较可能就是回来，他也是一样要做我们的居家检疫。14天居家检疫，然后再加上7天的自主健康管理，还是一样，一样。是，那这个这个隔离的这个旅馆住所，今嘛今天有个增加2500哈。对，我们这几天积极的去准备，因为本来大概有最早那时候还没有准备到16000多，住房率大概说40%多，将近5%不到，所以有剩一些房间，等我们知道说这过来，因为我们这个居家检疫的条件设得比较严格，所以这防疫旅馆的需求可能就会比较大。所以这两天我们大概希望说在这个礼拜能够差不多翘到第一的目标，大家希望说5000到10000啊。总共的多个5000到，再增加5000万。本来就1万了，1万6000几。1万6000几。我们再把。防疫旅馆1万6000几。防疫旅馆1万6000几间。希望现在能够增加希望能够到达10000，但最少要到5000啦。5000能给他这个增加2000几。起码得积极跟旅馆业者在协调中的事啊。是，刚刚讲到说那个包机啊，那我看国民党很多的立委是有这样的要求，那我们不愿意的原因是什么？这可能是陆委会比较多在那个，我这边是要就是说如果要回来的人，那基本上我们的防疫的条件你负责防疫严格的去遵守。但目前陆委会并没有对你这边有这样的要求。没有说有这种包机。是。那这个有一些台商已经在厦门，在上海，在某一些中国的城市已经有开始打疫苗。那么他们也希望说这个打完疫苗之后，那回来过年的时候是不是隔离可以放宽？目前没有这样的一个打算。例如一个，第一个不是说中国那组疫苗都会有问题，但是问题中国那组的疫苗到现在没人看过他们第三期的试验结果是什么。这种资料的无公开过，换句话说也没有经过大家的一个检视，所以疫苗的成效就会让大家来质疑。第二个，它其实打的时间我们都知道，这疫苗爱打两剂嘛，对，它的效果才会真的出来。大部分现在台商可能都是打一剂的是比较多。纵使打了两剂，我们现在说打了疫苗如果它是有效的，我们现在说5号不好，按个不讲足清楚的啦。那高点是5号，他对自己的保护力变好，但是并不保证他身上没有带病毒，而也不保证说他带的病毒不会传给别人，换句话说，如果这疫苗是有效，对自己的保护力好，但是呢，他还是有可能是一个传染源，这真侪科学的，卖恭喜中国疫苗其他的疫苗，世界大家认可的疫苗，关于这一方面。
哦、都还没有真正的一个报告出来。嗯嗯嗯嗯。啊，更何况这资料完全都没有的哈、哦。那当然，所以不可能说你打了疫苗进来就放宽我们相关的措施了。就买起波科哈的。是，英国我记得12月初就开始打了。英国对，英国在12月初，美国也在12月14号，都约略差不多这个时间开始做。如果英国是12月初开始打、嗯、那么我记得说打了第一剂之后大概三个礼拜到一个月再打第二剂。对。然后再打了第二剂之后、嗯、再看啊一两个礼拜就会知道它有没有效果。对对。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嗯、按照时程、嗯、现在应该是有人已经打了第二剂了。很少啊。对不对？很少，相对很少，现在才1月初而已呢。啊干嘛可以 follow 公伊在怕第二剂料也好够现在。对，那现在那个时间都还不够。还不够。好、哦、另外12月10日组高起码连打第二剂都有困难，但有时候要缩短到三个礼拜，所以他可能就先打了。嗯嗯嗯、哦。啊你觉得是啊你看这个疫苗到底有成效不、哦嗯、当然你第一的看你主的国家哪做到一定的量。对。啊整个疫情是不是往下走。嗯嗯嗯。哦、这主了解一张警情策。对。啊第二是说你真正有主的时间搞一下个抽血。嗯嗯、哦。来检验查你的抗体怎么样。嗯嗯。好、哦、啊，第三个点啊，看讲有注这个疫苗的人，哈、哦，他染疫的比例，嗯哼哼，哦、我有注过，你有注，我有注，哈、哦，啊过来，哈、哦，你有染到，无染到，嗯哼，但这种得要时间呐、啊，除了刚才讲说抽血检验之外，嗯哼，其他疫情的反转，个人是不是有再受到感染，嗯、这两个拢要时间，啊、嗯，你短短时间你唔知道，比如讲你足凶个。这人硬抓这笔病，嗯，含这有感染的人做会大，对对对，大大，他也无做过代志，哦，安尼，哦，安东西，啊，所以其他两种都需要一些时间来看，是是。嗯、那我们 COVAX 已经买到476万剂嘛，哈、哦，疫苗。嗯、那阿斯特英国的阿斯特捷利康，我们买到1000万剂嘛。对。嗯、那我看新闻是说这两天呢、啊，我们又签了500万剂了，哈。哎、对最后的程序了。是、哎、最后的程序。哪一家可以说吗还要那个还有签保密协定。为什么不能说哈这种东西就是齁大家其实一方面因是行李嘛。嗯嗯嗯。齁、哦、对人来说不说现在不差很多啦。嗯嗯嗯。齁、哦、啊但是按这样说我们的顾虑是什么如果我们指出哪一家啊万一说一间要还比较多啊较紧。嗯嗯嗯。啊，都有别人的恰望嘛。好好好好好。好、哦，另外啥啊，别人啊，哈、哦，不是俺家的人啊，哈、哦，卡面的人也恰望嘛。哦，可能就会有一些不当的压力出来。嘿嘿嘿。哦，啊，别人呵呵待我，等下就拖累嘛。哦，好好好。啊，只有一个国家会这样吧？目前来讲，有够大的大概的系列嘛。哦，大家也可以想象得到了。我们有些很多事情国际往来，嗯哼，无什么真要紧的，对，因都拢爱出卡出去哈，对不对？更何况这种代志，哦，伊拢没因为你看出来，当因为整个现在目前来讲，整个铺陈的情况，嗯哼，在你台湾哈提袂到，嗯哼，啊，金板卡提着，嗯哼。哦啊，祖国家真济 哦，你那百万来哈、哦、来好恁，其实那个他的、啊，你觉得他目的是这样的？啊，在我们中国，我的目的看讲这段时间整个的铺陈的角度拢是安尼嘛、嗯，啊，包括按台湾一挂人哈，嘛、哦、是保持这种循环嘛，嗯嗯嗯，哦，这种就明显的，其实这也不用说太多的政治判断嘛，看新闻就知影。嗯，啊，不是讲我因拢对台湾的。台湾人民的健康很关心。对啊，就是这就是规个这个角度，当我真关心，嗯，哦，啊，我给你照顾，嗯，啊，我才有物件，啊，伫台了诶，我嘛要给你做，啊，嗯、啊，伫台湾你若有兴趣，我买晒给你，嗯，啊，就经常就在讲，啊，啥按不爱甲买，按不爱甲买，嗯，哦，这你古早就一直在讲啊嘛，对对对，对不对？啊，这就怎样讲，这就是内外。加工的啦，内外加工的。但是我们第一个是在法上面，我们就本来就不能进口从中国哈、哦、来哈、哦、进口也有制造的，嗯哼，好、哦，我们是讲卡掉伊德隆美赛，等美赛他们要在中国制造的疫苗，我们不能买，法律规定是不能买，对 对，法律也不当进口嘛，对，好、哦、啊。第二个，事实上，人家疫苗都无一个科学的证据出来嘛，嗯哼 ，paper 拢无啊，对。
齁、哦、paper 拢无啊。啊你讲安台湾免得讲会当相信这个物件。啊曾经我们也有讨论过说齁、哦、有一些血疫或是疫苗的制剂要不要从中国来进。对。不讨论过哦。对。啊大概变讨论的时候中共就给你出一挂台一台机，嗯哼，但也就用狂犬疫苗啦，啊，国家小孩疫苗啦，有，哦，连说贵阳你等你弄，这个制造上品质的问题，嗯哼哼，大概呢，工序有问题，问题上加个钱，对，啊，进来嘛，无人加用啊，嗯哼哼，哦，这是一个血路，像这么的新国外这疫苗啦，嗯哼哼，哦，一资料来，我长多咧想要看了啊，对，我一根要进来。上海做了500万剂之类的，一千万之类啦。哦，一千万的阿斯特捷当上来做了是6000亿啦。啊，好，对头高位动物实验开始，一步一步该做啊，当时有什么代志，安怎安怎记录的清清楚楚，是效果怎么样，安怎安怎，对，好，让这些资料全公开嘛。嗯嗯嗯，好，啊，大家来检视嘛。嗯嗯嗯，好，啊，这种物件是做啊，中国安怎看不个？就卖讲有这个 paper 发表嘛，伊家己的原始的资料都拢无啊。他没有 paper 发表吗？但到现在没有啊，有那 paper 发表？是哦，疫苗的部分啊，疫苗部分。对对对。那我的意思是说，国际上不是都很重视这种东西的严谨性吗？当然啊。而且你要经过大家彼此的检验吗？对，当然啊。那他为什么不愿意呢？这都是感觉都是啊，所以啊，美国啊，就是这种资讯不透明、嗯，当然就没有这信任感了。嗯嗯，哦、嗯，这是不阿多的了。嘿，有公啊，这个是央视啊、这个宣布的说啊、中国的疫苗60岁以上不要打。好、哦，为什么哈？一共18到59岁可以打。一方面大概我看到陆陆续续讯息，可能他们在做实验的时候，嗯，好、哦、在做整体力。在做临床的试验的时候，也目标是用这18到59岁做了。嗯嗯嗯。啊，老的囡仔因都无做，他们没有做，所以他们大概就是安尼嘛。哦。啊，但另外一种，我当下的这是很多的战略嘛。嗯哼。哦，像我当下的讲，当初澳洲等得厉害的时候。嗯嗯。对不对？因为阵就是讲啊，身躯呐，伤过烂的，嗯嗯，呼吸器的脉用啊，啊啊啊，老火这身躯较好诶，有救诶啊，嘿嘿，机会有救诶、嗯，老火一用，对，吼、哦，这真侪些，有当时咱就是针对这吼伤烂的哈、哦，先甲保护起来，对对对，啊，有当时战略上是讲啊物资啦、啊、等等的问题，安、尼保护讲。靠武对社会靠武这个生产力耶，先给它搞起来。嗯嗯，好、哦，所以这是不太思维，我不知道他们思维是怎么样哈、哦。不过初步我大概知道说，因为他原来的人体的试验大概是介于这样的一个年龄，嗯嗯嗯，所以他们才会这样去打。哎、嗯，日本以前我觉得啊，点样好多啊，游山解考，你怎样？我知，对，有一点像这样的，为了把粮食省下来后，再啊，幼囡啊，有他挖落去。有他大汉、嗯，所以因到69岁以后，啊，都和家里的人把他送去山里面，直接饿死。嗯哼，就啊，这样子就增加存活率了，对吧？有点像这样、啊對。有时候在战争的时候嘛，哎、欸、嘛，哦，战争的医学嘛，想碰起的是哦，救啊，战争医学是爱有战斗力的先救。嗯嗯嗯嗯嗯。哦，上过无法度的。哦，迄度先坑你啊！嗯哼，好、哦、啊，有战斗力哈、哦，也真正在打仗很剧烈一下，嗯哼，拢是这种会当随个哈，勇勇的随个背起来一种诶，是得让你捡诶，靠罗用嘛、哦。啊，所以各种这种，我相信这种没上去的，根据国情跟社会的需要，嗯、哦，他会做不同的一个判断。哦，所以如果是辉瑞啦，或是阿斯特捷利康，或者是莫德纳，他们其实是有做年纪大的人的。疫苗的这个对对对，这个他们做年龄层比较广啊、哦嗯，做年龄层比较广、啊，小孩子也有，小孩子大部分现在目前大家都做的比较少，比较少，相对数目比较少啊，这是基于一种人道是不是？哎、一方面就是说在打这个小孩子为什么比较少？因为从以前来讲，就是小孩子哈、嗯，我是讲长辈啊，哦，你用你包括英国黑刚强生我出来说，他们啊80岁以上的人已经打了65万剂。嗯
对，啊，伊个战略思考就是讲，伊全部的人伊拢要保护嘛。嗯嗯嗯。好、嗯，啊，伊全部的人拢要保护，一定要对两种人先开始嘛。嗯。一种就是会当保护别人的人的人。哦，医护人员。像医生啦，第一线的顾的啦，是机场啦，等等这类人。有。啊，第二个顾先把这烂的先顾好起来。嗯嗯嗯嗯。好、这是两种，啊，先把这两这个照顾人的顾好、啊，最需要想烂的顾好。嗯。好、哦、啊，剩咧先去用诶，伊当有这個时间慢慢啊来嘛。嗯嗯。嘿，啊，那你思考嘛是安尼嘛？我们台湾还是一样这样思考。哦，了解了解。好、嗯，那、他们对面去搞不啥讲。大家的国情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大家国情不一样。Okay、好，我们现在访问的是我们这个卫福部的部长陈时中陈部长，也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进广告。转世界，郑鸿仪和你最伙来开讲。好啊。欢迎继续收听《波多转世界》哈，我是郑鸿仪。我们今天邀请到卫福部的部长陈时中陈部长。那部长咱当时也打这个第一季啊。我想我们上半年一定会有的啦，上半年收多啦，上半年收多啦，我确定哦，三月派对不对？可能性很高，可能性很高，二月性机会越来越小。哦，安尼哦，安那讲，不，我想你呐，越往前头机会掉，你都的越可能性越小啊，还往越后时间的迄落可能性就越高。安尼吼，那会请总统跟行政院长出来打给大家看吗？一方面也要跟国安单位要稍微一下啦，哎哎哎，但是这其实也不是绝对的必要啦，哦，并不讲绝对。人家英国女王跟那个啥，那个拜登，伊拢出来做，大家看。你看鼓励大家做，还有迄个讲这是安全的。嗯，第一就是讲吼，台湾安怎防疫做了好，嗯嗯嗯，所以安会使看因做了。对，哈、哦，国外经济上主，啊、嗯，而且每一个药效，我讲你差不多能各位医疗，嗯，好、哦，差不多那个效果慢慢就出来了。对，好、哦，你这类物件，各国的死亡率是差很多。嗯哼，台湾到今嘛抗疫一年，我们到现在为止死亡是七个人。嗯哼哼，哦、七类了。对，好、啊，国外应该让是贵啊，强人是刚的心。是。好、哦，所以他们不得不很快的打。嗯哼。但是因为他们要这样很快的打，所以我们就可以有安无界余裕，但观察工一直为效果安暖。嗯，安全性效果。对，啊、等等都除了这种书面的、嗯、研究的这资料，又有这实证的可以看得到，对，广大的好实验好来看。嗯。所以在台湾里面，我们做过调查。嗯。好、哦，台湾在。想要打的人，嗯哼，哦、想要熊杯组围了，对，差不多三分之二，65%。我们有调查过了，哈。我想问讲讲这种打击来想者啊，武汉肺炎疫苗吗？还是武汉肺炎？还是流感？武汉肺炎，哦，武汉肺炎，那65%，65%的人是想要打，嗯哼，但是呢，有80%的人，哈、哦，80%的人，哈、嗯哦，你跟我讲，伊讲哦，因为禁不，伊讲不爱，伊不爱禁。嗯，伊要等，伊要看别人做了安怎。哦，啊，这个情形就分作两个，医护人员啊，医疗人员、嗯，这个态势又更清楚。对，依然很大的比例啊，都认为就是说，他一定要看到这整个啊打的这个过程都是安全的。嗯哼，然后更多的科学的证据，有他才愿意打。嗯哼，好啊，一般的人就是对这个要求没有到那么高。嗯哼哼。好，不要搞。啊，所以张阿公其实，按台湾人嘛，拢足巧的啦。嗯哼哼。伊张阿公，我起码按台湾起码这疫情就稳定的嘛。嗯哼哼。好、哦，感染的人，好、哦，台湾本土，好、哦、的都800本土没有几个，本土是境外引入。接过来要半年了嘛，都253天掉个几雷嘛。对。好、哦，而且大家觉得说会对这疫苗的安全性在台湾被比这个什么比疫情来讲还更。重一重视，嗯哼哼，你本来台湾就拢半年253天掉一个，嗯哼哼，啊，我若做一个安怎，我们就足衰，对不对哈、啊？而且大家对疫苗的安全性很重视，那是一件好事情。但政府就是我们就要特别的注意、嗯，现在这段时间我们对国外在打疫苗发生的副作用也好、嗯、或不良品，
不良的一个反应给报告啊，人家怎么去处理这些事情、嗯、啊，要怎么处理的时候，那在打的时候要做什么准备，嗯哼，好，这些都会收集很多的资料，对他们哎组一下，变成按你觉得 SOP 的是啊。我那天呢、啊嗯、有访问啊、前卫生署的副署长李龙腾啊、副署长，嗯、那他啊、现在也是啊、某医院的这个总院长。对，那他我问他说，那你打不打？他说他要观察。大部分医生都，大部分医生都会观察嘛。那所以医护人员是要强迫打还是尊重他们的意愿？我们疫苗的那种策略一向都是尊重个人的意愿、哦、尊重，连医护人员都尊重，也尊重、哦、尊重医院、哦嗯哦哦哦、OK 那刚刚讲到说我们已经这个疫苗已经买到2000万剂了嘛，对，那是我们总共要买3000万剂嘛，我们希望目标是要超过3000万剂了、嗯、啊，好好好，那有多少会是跟国内，因为国内也有三家在做嘛，国光、高端跟联雅。嗯，那咱要买多少？这个是要靠安尼需要性了哈。我们整个这个战略大概是安尼了哈，就是讲上半年，从去年开始到今年，到今年的哈，到今年的上半年，应该都是买方卖方的市场。嗯哼哼哼哼，卖方的权主导权在卖方手上。好啊，大概我想大概七八月就开始在转，今年的七八月，今年七八月开始转、啊，那九月之后变成买方市场，变成买方市场，因为你已经生产那么多了，生产很多，啊、然后很多的选择，所以我们整体的策略是在前半年我们要收集一些，嗯哼，就过来当先开戏，针对比较真的需要的，嗯哼，然后年中的时候，我们大概就可以大量的打，嗯哼哼，啊，大量打完之后，我们就可以看说后端的。去短看未来买多少啊，都要哪组？所以当我们有这样的一个 tempo 的安排。谢谢。啊，前面的时候我们也一开始也是准备，就是说这疫苗如果我们控制得住，嗯，好、哦，那我们可能要稍微的等一下，嗯哼哼，哦、等一下，等别人的那种报告啦更清楚。哦，看来起这个头。刚刚讲说医护人员大概都会观察因为专业，那你自己会率先打吗？我们又当政务官的人又不一样了。好、哦，对，如果我们觉得这东西需要大家会有一点迟疑或什么时候，那需要我们出来做一下示范，那当然是应该要做的。嗯，没问题啊，没问题。没问题、啊哎。那高端疫苗起码要进入第二期了嘛？哎，对，刚进入第二期。我记得他有说大概是3000多位嘛，第二期会找3000多位。对，我们在国内的规定是要有3500位，那3000位是打疫苗，500位打安慰剂。好，然后再看看各种那个它的一个抗体综合抗体的生成量，嗯，好、哦、是偌济。那会给紧急核准吗？第二期结束就紧急核准了吗？也有这样的可能性，那都要看说在疫情上的一个情况。对，嗯，好，所以现在还不确定。紧急核准是有必要的时候，嗯嗯，好，我们去专门要为紧急核哈去无输药，嗯，啊，确实小回诊如果有疫情，那需要打的很多，嗯哼，那当然就是要紧急核准。那紧急核准毛巾贼规范掉要加一点在5号嘛，嗯哼，一点在5号无安全险，哎，啊，只是没有被非常大量广泛的被证实，嗯哼哼，但基本上那个要件是不能缺的了。但是第三期不用了，第三期不见得是需要了。现在如果是紧急核准的话，嗯哼哼，那就不用了，那就不用了。是，那这个啊、英国说出现变种病毒，南非也出现，嗯、到底是不是因为传染力真的很强啊？嗯，现在其实大家都这样子想了、啊，嗯哼，因为英国自己这样子报嘛。英国大概他们根据数据大概10月11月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变种病毒大概、哦、都不到四分之一嘛。嗯哼哼。然后到了11月 ,12 月突然就变多了。嗯哼。它、哦、就占了大概三分之二。对。所以变成这个病毒是较强势啦。嗯哼哼。啊相当较强势的是它传得比较快嘛。嗯哼哼、哦。所以它占率也比较高。对。它引起大家的注意。那南非也有做这样的一个报告嘛，好、嗯，还没有报的像英国那么的清楚。嗯哼哼，好，
啊，其实呢，我们这病毒已经起码有六大类了嘛，嗯、啊，小类的是一大堆啦，嗯、哦，变来变去好几十几摆啊，嗯，哦，是大部分国家都无想，因为国报较清楚啊，对啦、嗯。哦，那这个变种病毒一直变，嗯、这个疫苗一定就会失效吗？到目前来讲，哈、哦，那个变异没有大到说现有的疫苗会因为这样子而改变。嗯哼嗯嗯，哦，无影响，也无影响。是，我有看到华航跟长荣啊、本来是宣布说啊、这个英国航线到一月底都停止，那现在也再宣布到二月底都停止，因有来问你无？他们停止，我们是要求他们减班呐、啊。哎，我们要求以几礼拜一班嘛，嗯哼，啊是几礼拜两班啦，我们希望说减做一班啦，嗯哼，哦这样子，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可以稍微有一点观察时间，嗯哼，好、哦，阿干是温对应机组员要求在14天啦，嗯哼哼，按碰是起码本来是3天5天嘛，哦前舱的3天，远程的前舱3天，后舱5天嘛。嗯哼啊，电盖都下一挂代志嘛，嗯哼，哦，所以我们刚刚必要稍微再严格一点，所以这样变成7天嘛，对，哦啊，但是呢，因这那是英国这类航线呢，嗯哼，我们是要求等来14天呐，对，啊，因认为14天这类代志，第一来供人员的调派，嗯哼，会有问题，嗯哼，哦，所以他们宁愿停，哦，好、哦，安尼啊，我们这边当然是这些民航区哈，在科隆坡，哈、嗯，含这类华航、含长荣那些楼嘛，哈，别代志。我们时间够工，我们要让那量要能够，我们能够扛未起的就是啦。问题就一切就是安尼嘛，啊，扛未起我跟你讲，嗯，哈、哦，啊那扛未，我哋扛未，我只要扛未起到什么程度，嗯哼，啊，你别更加严，没这种，我倒是没有什么特别这意见。嗯、那远程的，像啊美国线。也是一样的、嗯、一样的规范的吗？七天没有14天，为什么？因为这里面就是因为这个英国这个变异病毒、哦、大家说传染比较快嘛，嗯，那英国又是一个主要的区域，嗯哼、哦，所以我们有必要对这机组人也要多观察一下的，是啊，哦、嗯哼，不过美国疫情不是往那做严重。对，哎，已经严重，但是这还是以前的这样的一个哈、哦，一些的病毒嘛，它变异的并没有那么多，啊，换句话传染力可能也没那么强。对，那长期也这样做都没有这样问题。啊，我一开始被要求安尼些，我嘛是爱一寡观察的时间嘛，嗯嗯嗯，哦，看来就按几百个人，哦，这到底是安怎？是、嗯、，OK， 好，我们现在访问的呢是我们行政院卫生福利部的部长啊，陈时中陈部长，也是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哈、啊。这个在这个陈部长的指挥下哈啊，包括所有台湾医界还有这个公民的配合，我讲台湾的疫情啊，在这一次的全世界的这个防疫里面，那么得到非常高度的评价啊，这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件事情。那等一下回来啊，我再请部长来看一下，那中国现在好像也如临大敌，到底中国内部情况怎么样？好，来，我们先休息，进广告。波动全世界，郑鸿仪和你最伙来开讲。好啊、欢迎继续收听波度转世界，我是郑鸿仪、我们今天邀请到卫福部的部长陈时中陈部长，也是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我们陈部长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哈、哦。那么部长你怎么看现在中国，因为为什么要关心中国，第一个中国离台湾太近，第二个事情是我们有台商太多在那里、嗯、那台商都要回来过年、嗯哦、所以到底中国现在的疫情你是怎么观察的？我认为中国的疫情应该是相对是严峻的了。嗯哼哼，虽然他们现在所公布的数字并没有说非常的大，嗯，但是也不算小了哈。利用石家庄今天的公布公国杂呗，嗯哼哼，他的一个本土的案例，嗯哼，其实那已经是里面有相当程度的一个社区传播在，嗯哼，所以我刚刚一些疫情就是。有一点像是山雨欲来那个感觉哈、嗯，像是武汉在前面的哈，在封城前的时候那个社会的紧张的气氛，我是干嘛修跨舞，所以未来这里面两件事情哈，就有那些疫苗，嗯，好，如果真的今天中国疫苗这么的
这么的好。嗯哼。齁、哦、那我相信他们是北京会先打了。嗯哼哼哼。对不对，也许也首都嘛。嗯哼。先爱个狗。够好起来嘛？对。啊，因为今嘛，如果像是河北的状况，都已经起来了。嗯。好、哦，石家庄离北京300公里嘛。嗯。好、哦，你那是中国那边、嗯，你那要够这个北京。对。你这样也做三回。就是每个人都先打两剂。对。第二，大家先说。你就要抗体了嘛？你就不怕感染了嘛？先够，先够开嘛。石家庄先搞交通先登起来嘛。对。啊，自主一个对。外面不让他进去。居家检疫啊，这先卖好出来。对。啊，门啊先关嘞。嗯。啊，宣布我北已经开始注疫苗。嗯哼。好、啊，我等一个月。嗯哼。好、哦，啊，伊这疫苗啦，按照规个拢搞好起来啊。对，好、哦，对对，你啊，伊这首都想要进嘛，但有没有听到现在任何的一个风声？嗯哼，大家常常讲说，我们那个台胞可以打，台胞可以打。对，那有没有听他们讲说任何一次说北京要大规模打？没有，那么讲就无啊，有无啊？北京是首府呢，而且北京是现在是最严峻的时候，以周边河北在出问题，天天大家在哀啊，然后顺应区等等，什么区被小区什么什么封锁，好、啊，如果疫苗真的是好的话，嗯，任何一个国家一定搞首都，哈、啊，已经要进嘛，不单起来对人那个经济、外商等等一些的哈、啊，政治经济的中心嘛，嗯、这是一定爱搞的嘛，对。齁、哦、还一定是大量打疫苗啊，那、嗯、疫苗我好。嗯嗯嗯。齁、哦、而且看这个刚刚我是对这个这整个的从那个动作齁、哦、它整个的反映这样的一个事情的动作、嗯、我们可以看得到，就是说事实上是有一些这种生与欲来的一种感觉的也的事啊。啊，因公布石家庄50个一天，嗯，你相信吗？五十，不是，就说那个数字你也信吗？数字参考用的啦，啊，差不多。参考你也上高炸工，阿你也高炸是讲是零个一个，啊，起码这50个，对，哦，你啊这是一个比较急用的啦，嗯嗯，啊，你不能用一个单一的数字去看啦，嗯嗯嗯，按照讲，起码可能是迄阵呢，哦，40-50倍遐严重，是啊啦，伊先安尼讲起，嘿，那个东西大概可以反映出这样的情况，做一个参考啦，嗯嗯嗯，那这个今天啦，我看，世界上的疫情就是一天增加了70几万、哦、对，那确诊了，那然后死亡是1万，大概是15000左右，其实比平常要严重。对，那请教部长说，现在算是最高峰了吗？还没到吧？还没到，这还没到。阿老公，现在这里面就是这个疫苗像你这个高料如果会的拖路这这是倍数在成长的。嗯嗯齁因为是等加的嘛，一起一起等比嘛。嗯嗯齁给我几个人啊都几个一定的乘数，我两个人啊都两倍乘数就一直往上走了嘛。不是2+2，是2×2，3×3。对 对, 對、哦、等于是这样的一个齁、哦、这样的往上走、嗯。那世界现在的确诊每天的人这么多、嗯、那当然相对的就会一定会在表嗯哼哼啊，所以我们看到就是说，相对这些国家一个啊是疫苗产生的效果，嗯哼哼，好、啊，另外就实施一个比较严格的一些管理的措施，嗯，它才有可能往下降，嗯哼哼。那这里面就是我常在讲说，打疫苗的时候哈、啊，有疫苗出来，大家国家都碰到这样的一个困难，而且我认为会有一个疫苗疫情呐、啊，嗯哼哼。好、哦，等讲起我那拢无疫苗，嗯，好、哦，啊，这个疫情开始在变，有，我国家的时候，我要搞起来，我咩啦，嗯，我只有封嘛，有，我只有封，啊，一哭封嘛，嗯嗯嗯 ，OK， 啊，有疫苗，我跟你说，我封嘞真严重啊，嗯嗯嗯，好、哦，经济啦，各方面，有，封嘞真严重啊，所以我等呐、啊，嗯，好、哦，疫苗较紧做啊。哦，但是疫苗即嘛，新的加疫苗，伊做的速度足慢的嘛。足慢的。哦，因为伊也是个冷链迄个关系，伊做袂紧嘛。嗯嗯嗯。好、哦、啊，第二咧，人民嘛，无好你政府安尼管。嗯嗯。你讲啊，都疫苗特别来啊。嗯。啊，你甲关开咩创啊？有。哦，所以在疫苗等待这疫苗或注在注射疫苗的时候、嗯，其实都会产生的，就是说，这个好歌也袂起来。嗯。但是孤危风患。大概拢好，政府啊，唔敢去强力一走，嗯嗯嗯，好啊，人民也不愿意配合，对，大概把希望放在疫苗，嗯嗯嗯，但是
这个这大疫情的时候，未堪叫你安尼等啦。嗯嗯嗯。哦，你的啪啪啪的贵也飞起来嘛。对。所以我不认为就是说这个疫情在现在世界来看是一个最高傲峰了，我觉得还会继续走，而且会有一些让人家担心的情况出来。什么意思？我意思是讲，旧的方法。无必要嘛、嗯，啊，新的疫苗也未交嘛，哦、啊，你这个交接期的时候，已经弄那个防卫心拢已经无去啊，对，啊、大家都讲我等啊，嗯，哦，对不对？疫苗我要做啊，我要做、啊，做料无做代志啊，事实上你做料个不要讲随做随无带啊，对，伊唔是药啊，嗯哼，今唔是我丢啊，今伊一直做了好啊，做了好，我安尼就看一剂，然后两剂，然后中间还要空一个月。对，然后两季之后再等一段时间才有办法产生防护力。对啊，然后这个时候我认为会起来，所以我当然很早到一个多月前我就开始呼吁，就是说，好、疫苗是让大家看到一个曙光，很好。可是在全面施打到一定的成效之前，那基本的防疫不能够松懈。对。就是安全距离，然后这一个戴口罩，勤洗手，对，这个还是最基本的。像基本那边在绑啊，那所以最高峰可以讲说是三月嘛。我咧看这个物件，就是讲吼，各国的情况可能各有不同了。吼、你大量打疫苗的国家，我认为大概说三月之后。哦，那这疫苗五号，那大概就往下降了。好、但是你这疫苗供给全世界不一样嘛。而且将来变成又另外一个情况，就会开始产生一个很矛盾的情况。等于讲，我打过疫苗的人，伊就想要拍拍照嘛。对。哈、啊，但是卫生还是要被做诶。嗯啊，但是伊就想要拍拍照啊。对。好，我有抗体啦、我不用怕。所以不要照，所以他又会把这病毒带到其他的区域去。有，他可能带有病毒，他虽然有抗体，但是他也带有病毒。也有这样的可能性。现在这个事情是他能够保护一啊，是不是能够让他的病毒会低到，就是说，他就不会有病毒，而且病毒也不会传给别人。那这个东西现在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它还是一个很大的问号。所以我觉得先有打病，只有打疫苗的国家，三月后可能如果疫苗有效，应该就要下 L 来啊。另外一种看一种各波落来。坦白，台积就大掉啊！台积大掉啊！对，没有错呀。台积大掉。部长判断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啊、这个外国人可以进来，我们可以出国。你看迄个范围嘛，好、是应该是说，我想大概应该是第三季之后，慢慢有机会做比较相对有限度的开放。比较有可能。第三季之后，差不多九月之后。对，像你讲，慢慢就会解开。对，会各种、泡泡变大一点嘛，范围较多啊，受灾较侪啊，会、把疫苗的成效列入考虑。我觉得这段时间其实这些大国或者 WHO， 其实现在其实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然后就大家讲那个疫苗护照也好，或免疫，的护照这也好。好、那世界的通用规格哈、其实应该要来定了啦。好、也紧要给你不要都单独为国家去点可以嘛。也造成很多的矛盾跟地区的一个竞合冲突为关系。那应该 WHO 有一个国际通用的标准。大家跟着那个标准啊，你没用该减没用该减没你可以帮他上，但是有一个主轴再出来啦。世界通用的。要看改善。好，我们现在呢，访问的是卫福部的部长陈时中陈部长，也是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好，来，我们先休息一下，进广告。波动全世界，郑鸿仪和你最伙来开讲。好啊、欢迎继续收听波多转世改，我是郑鸿仪啊。我们今天邀请到我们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也是我们行政院卫福部的部长陈时中陈部长来接受我们的访问哈、我想啊，过去一年外哈，部长包括所有的医护人员其实都很辛苦、
那这个我有你做的工作，我看是拢真大头真重的工作、哦、包括疫情的防治、嗯。那现在看起来还没刷起，还未刷起哈。对。那第二个事情是健保费要涨，这要讲落底下钱挖出来更加困难。那健保费率的涨价、已经从这个 4.69 涨成 5.17、那两年维持两年、哦、这样子，那每位受雇者大概一个月平均是会增加63块，这个事情大概也过关了。嘛唔知啊，但是财务上是安尼嘛，已经公告，那就开始要做，开始做嘛，开始做。哦、那我觉得社会上没有什么反弹声音呐、啊，那是因为大概弄怎样健保是好东西嘛，对、啊、增加的负担不大了、嗯哦，那至少还是两年后再说了嘛，哈、哦。这样，那第三个事情嘛，是做大屌的嘛，就日本的那个所谓的核实啊。如果我们美猪，因为你美猪也是大屌的嘛，嗯嗯，哦，美猪嘛是你家卫福部你出力嘛，结包婚嘛，结包婚嘛，对对对对。那如果说美猪，因为1月1号正式啊，这个可以进来、嗯，那事实上只是因为没有人进来哈，进口业者没有要进口嘛。嗯嗯，那美猪是用国际标准啊 ，Codex 那个国际法典委员会那个标准，如果用这样的标准来看，照理说日本的核实也是要用国际标准啊，那就过关啦、啊。对，所以没有所谓的日本核实要进口嘛，哎，核实就不能进啦、啊。对啦、哦、我只是说，曾经有这样的一个区域里面，哎，它所生产的食品能不能进，对不对？所以这里面。核实是一定进的嘛，这都没问题嘛。核实不能进啊，核实不能进啊，对不对？现在也是日本，我们弄了那么久、哦、日本其实我们从那时候开始验，这哦验的几百万件过呀，嗯哼，哦、就是验了也核，好、哦、进来、嗯、都没有一件超标的啦。你验几百万件？没个一件。卫福部验几百万件？没个一件。没一件超标。啊、哦，我们都有验出大概可能不到十件。嗯。哦，有验到，哎，有一点点流残留辐射，哎哎哎，啊，也几乎跟背景值其实是会差不多了，像安达维龙五嘛，背景值啊，达维龙五嘛，这自然何种，哎，啊，那个他们都自己有验出来的，他们都自己销毁了，嗯，然后日本，啊，是合格业者，以前合格哦，嗯嗯，但是他们自己都弄个偏好掉，弄个销毁掉，对对对，所以他们才算是这东西做的还算是蛮。严谨的啦，好，不过社会因为长期被污名化，那当然大家就会有一些哈、哦、这样的一个警惕啦，哈、哦，我想大家好、哦、较安全的、较安心的时候啦，嗯，哎，但是它毕竟哈、哦、整个世界在交流，嗯，哦，你真少用这个所谓的所在啦，嗯，讲这个所在之类的不行啦，嗯嗯嗯，啊，你、就是讲有什么物件未使，这个想象到这物件就是较不安全嘛，太无爱嘛，好、嗯，啊，另外是讲这品相为无爱，好，啊，为是讲你有残留什么你无爱，嗯，好、哦，这都比较讲得过去了、嗯，但是经济上讲，这个所在是未使，对，因为部长，这个吼，这牵涉到整个国家利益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日本那五个县市 的食品能不能进口跟我们能不能加入 CPTPP 有关系。队长，我这没来啊，但我们可以想象得到了、哦、日本政府跟你说得很清楚了嘛，人说实在嘛、嗯、那不是说你这个把我拿掉我就可以让你进，不是这个意思、嗯、但这个是很重要嘛，你不照跟国际不一样嘛、嗯哦，那我现在要问的就是说，因为那个公投啊，两年前那个公投嘛，差不多高、啊。再来，你刚刚讲，过去验了100万件，几乎没有一件是超标的，哦，不是几乎，是完全没有。那这样的情况下，为什么不敢说服人民说我们应该要开放？没有，因为我们在以我们的角度了哈，以我的角度，我是讲过这物件安全嘛。对啊，对啊。吼、哦，阿金马是这个经贸的谈判，这是吼、哦、相关其他的单位在谈嘛。有、哦，那他们如果觉得说，哎、欸，经贸在谈，而且公而且他们觉得有必要，嗯哼，那我们才会去评估这个事情嘛。啊，好好，对不对？我比讲无代无做事，我就讲家己，我唔是进出口商啊啦。嗯哼，我这边敏感，我要来进，这些出来要来进，这、啊、个牵涉到很多商业谈判的问题。有必要，那我们就会来说。啊，来评估这里面安全不？嗯，
吼，阿苗拉去评估，阿几百箱苗拉灌，好，这个或者问的问的问的代志，但现在都还没进展到这一步来。那相关部会或者是我们政府的高层还没有、还没有跟你讲这个事情的。对，现在还没有进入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只不过我每一次在国外，如果碰到他们的卫生的官员，嗯，哦，他们都会很客气的问我说、啊：“这件事怎么样啊？你的事啊？”用英文吗？嘿嘿嘿，我来以 WHO WHA 消，嗯，构造 EI 消，我们还是会谈嘛。啊，问起 APEC 消，买等等，那你同样的副部长级都会，你怎么回答他？都会碰到这个问题嘛？好、哦，我就是我们在审慎评估中。审慎评估中 OK 好，那他们的反应呢？啊，他们就是说两国很友好，那日本对这事情很期待，嗯，那他们也敢保证说他们能够输出的东西一定是他们日本人民有吃的、嗯、而且一定是安全的，嗯，好、哦、我们当然刚才讲安怎样安五料五料五料盖哦，韩国有开放吗？韩国也都开放一部分的嘛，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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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底下的 WTO 把个小个贵嘛，就开始日本赢，到尾在韩国赢，好、哦、各有那个情况。不过我们也因为在去年的时候有那个立法委员的要求嘛，嗯、所以我们某些日本这类位，我们有去采样嘛，好、嗯哦，就要讲日本的生产商安怎，好，我来当地去采嘛，哦，我靠学术单位验嘛，嗯好、哦，把各种的和。好，打一种相关的核实，相关的弄洋鬼弄 OK 嘛 ？OK。最后一个问题，因为我今天看《苹果日报》有做了一个民调，好、嗯哦，说谁民进党谁来选台北市长，第一名是你。好、哦嗯哦，那吴益龙反而排到比较后面，嗯，好、哦，那台北市国民党最可能是蒋万安，你可以对他谈谈你对蒋万安的印象吗？无啦，这按我人人讲熟悉的人啦，吼、哎，蒋万安也是一个斯文人啦，吼、嗯哦，啊人啊，生肖级烟斗嘛、嗯，啊学经历背景都不错嘛，吼、哎哦，这是伊的优点嘛，哈、嗯，啊，伊若讲这若讲有缺点的时候，就是讲伊若个从政，咱少年人总会希望讲伊将来如何如何嘛，嘛、嗯、成功一个人才，而且这个把这个更能够把这个。脾气能够控制的好一点。你跟我以前得不好呀？每当我以前得不好了、嗯，就是跟我当下的，啊、哦，因为较少年嘛，对、嗯、我当下也较激动一点。嗯，啊，我是看伊时间是人才啦，好、哦、好，我看伊人才哈、哦哦，啊，但是行政经验呐、啊，含这类、個，哈、哦，这类、個。脾气的控制，如果能够更好一点，那我相信未来是无可限量。行政经验、嗯，那、如果民进党很需要你。希望你出来选台北市长，你会答应吗？我今麦的，我的想要讲这代志，是噶今麦我爱做的代志做好，嗯，好、哦，这靠这个讨论的空间嘛，今、麦完全没有讨论的空间嘛。好了，不过老实讲，陈时中陈部长啊，在防疫啊，各方面做的真的是大家都啊，这个很称赞的哈，进肯定了，阿妈辛苦了哈、哦，谢谢。好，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部长接受我们访问，嗯。谢。好，我是讲讲安这个哈，刚才讲说美猪进口了，嗯哼，哈，美猪进口现在当然是没有、嗯，那未来我们也很清楚，事实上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猪肉，嗯，超标的当然不可能进来，对啊，没有超标的，其实也没有进口商想要进口，对啊，万一有进口，嗯，我们也会追到底，嗯嗯嗯，好，这是我们要做的事情。是、嗯、好，那我们谢谢大家的收听，也谢谢部长，好，谢谢黄毅。好，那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见，拜拜。